速度一定要很快，不然你追不上，哭着叫妈妈。然后狗仔队的妈，我追不上，杰伦开太快，可不可以换跑车让我来开？刚刚是狗仔队的话啊，刚刚是狗仔队的话啊，曲样大家可以感受。第一次这样掰，很好玩的，真的，你从来没有。